风带走了我的爱，飞越星辰和大海之外，风越过了这山脉，不知何时回来，不知我为何还在等待，为何才发现你说你这样睡不好啊！哎呦，哎，你坐下，你快弄好吧！你先上床，你先上床。好吗？慢一点啊！这你晚上睡觉的时候不会这样塌下来吧？哎，不会。慢一点啊！帮你把灯关了。你看，啊，安全的很。找什么呢？你刚才给我那枣呢？哎呦，再给你。别，找到了。我刚才看了网友制作的车祸那天的视频。